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老彭交易。今天呢，在这个开盘以后呢，在10点多做了一笔非常不错的交易，基本上呢盈亏比呢是1比4左右。这笔交易呢，算是一个比较不错的，也是一个获取流动性以后呢，发生结构变化，开始做多的一个交易。我们先来看一下日线图。日线图的话，价格昨天拿掉历史高点，但是呢，这个收线呢收到了这个昨天的这个高点之上，所以呢，我今天的预期呢仍然是看多，我在寻找一个做多的机会。现在我们放到1小时，一小时我们看的话，上方这里呢是一个没有被填补的1小时的 F 一击，这个价位呢，这个位置呢也刚好是拿掉这里流动性的位置。我们可以看到，这里是一个买方流动性的位置，卖方流动性的位置，这是一个卖方流动性。然后呢，价格在开盘以后呢，拿掉了上方的流动性。然后我们再切换到1分钟来看，一分钟的话，我们从9点30来分析，放到这个回放模式。目前呢是9点28，我们往后看，9点30开盘，9点31价格扫掉下方的这个上方的高点，然后呢开始向下。这里呢出现今天第一个 First F 一击，现在呢价格在没有拿掉这里的低点之前，我预计价格首先会拿掉这个低点，所以呢我在这个阶段呢我是打算做空的。我在如果价格回补到这个 First F 一击，我会在 First F 一击挂单，然后呢目标呢是下方这里的流动性，包括到午夜开盘价这个位置。如果盈利的话，那么就基本上是1比1.9、1比2的这个盈亏比，这个盈亏比也是可以接受的，虽然不到1比2，但是也是可以接受的。但是呢，我们再往下看的话呢，我发现价格并没有回补 First FEG 持续向下。所以这里可以说是没有给我任何可以做空入场的机会。那么现在我就基本上就价格已经拿掉了午夜开盘价，在这里呢，我就没有任何想要做空的想法了。然后接着往下看，那么下一个目标呢，我是比较关注这里的流动性，价格如果拿掉这个流动性，这里的流动性，那么我会考虑做多，一个是这里的位置，一个是这里的这个一小时的 F 一击。好，价格持续向下，拿掉下方流动性，这里呢没有任何结构变化，所以我们目前呢只是等待。好，这根蜡烛10点钟10点06这根蜡烛碰到了这个完全填补了1小时的看涨的 F 一击，并且呢出现了一个上影线。实际上在十五秒这个图表里边，这里出现了一个 BPR，也可以理解为IFVG，所以呢，我在这个位置呢开始做多，这里当然做多是风险比较大的，但是呢，它的止损非常小，如果获利的话，那么盈亏比会非常漂亮，所以呢，我在价格回调，然后到这个引线的部分，我在这里做多，然后呢，我的目标呢，第一个目标呢就是上方的这个高点，这里的高点。那么这笔交易如果成功的话呢，那就是1比1.5的盈亏比，非常漂亮的一个盈亏比。我在这里做多了5个 MQ 5手，计划呢是如果说是价格再上去，
出现一个1分钟的结构破坏，在回调的时候呢，我会再加注做多。好，价格现在在回调，然后呢，顺利的突破了上方的高点。那么这时候呢，价格实际上已经出现了结构破坏。那么做多做空的人，做多的人，做空的人应该会在这里离场，做多的人呢也会找机会来入场做多。所以呢，我在这里看一下五分钟的图表。五分钟图表呢，在这里有一个明显的 FEG，然后呢，它与这个五分钟的 OB 这个位置是重合，所以呢，价格如果回调到这里的 FEG 的位置，我会在这个位置呢继续买入做多。那么这笔交易呢，我的入场位呢是在这个五分钟 FEG 的中线的地方。那么止损呢，仍然是放在下方的低点。止盈第一目标呢是在这里，到这里呢只有1:1.4的盈亏比，所以呢我在上方继续寻找这个合适的出场位置。那么第二目标呢是在这个上方 NDOG 的位置。那么如果价格能够到这个位置呢，我基本上可以获得1:3的盈亏比。当然我会分批止盈，比方说我会在这里这个高点。这个高点分批止盈，这就是目前的这个做多计划。我们再接着往下看，好，价格在这里回踩了这个五分钟的 FEG，我在这里入场做多，然后呢，我的止损呢没有变，现在我一共持有是10个 MNQ，这里价格看起来很凶险啊，非常接近于我的止损，所以其实我也是有一些担心的，但是呢，既然入场了，那止损呢就坚持不动。然后呢，价格如期的来到了这个上方，到了我们的马上到第一个止盈目标，好像预期一样，非常棒。我在这个高点的时候出掉了30，在这里呢我又出掉了30，好像是。然后呢，持续的等待价格继续上升，希望能够到达我的目标。你们可以看到这里有一个 FEG，看空的 FEG，这也是一个主要的看空的 FEG。价格到了这个位置呢，我在这里呢又出掉了一部分，然后只剩下最后的粮食。等到价格突破这里低点，1分钟结构发生破坏的时候呢，我在这里呢全部出掉了我的所有的仓位。这就是今天的这笔交易。我们退出，我们可以看一下交易记录。我是在这里入场做多，然后呢，在五分钟 FEG 继续做多，然后价格下来回踩，没有打掉我的止损，然后呢，我在上方第一个位置止盈，在这里呢止盈是30，然后在这里继续，这里的在价格碰到这个午夜开盘价的时候呢，我继续止盈，然后呢，价格碰到上方这个 FEG 的时候呢，我再止盈一部分，剩下的最后的部分呢，我在这里卖掉了粮食，然后价格突破这个低点以后呢，我在这个位置呢全部清仓。这是今天的这笔交易，这笔交易呢也是一个典型的利用流动性，然后呢1分钟结构破坏，这可以说是我最喜欢的一个交易模型，希望给大家能够带来一些帮助。OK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会在视频的后面呢附上我今天的这个交易的实时的录像，呃，感谢大家，拜拜。